帮帮龙出动，玩具总动员。今天是美食街开业第一天，森林里的大家都来品尝美食。维斯吃了个粽子，洛奇吃了个馒头，佩利吃了个饺子。小猪宝宝也来了。哇！哇，小猪宝宝吃的真多。小猪宝宝怎么哭了？原来小猪宝宝有一颗蛀牙，帮帮龙，你们快来帮帮小猪宝宝吧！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蛀牙终于拔出来了！不好，蛀牙怪出现了！佩利，你去哪儿呀？糟了，洛奇被蛀牙怪的毒气喷中了。维斯，快躲开！谁能来帮帮他？佩利带着牙膏和牙刷来帮忙了。终于被牙膏和牙刷消灭了，帮帮龙们，你们做得太棒了！快点击这里订阅我们吧。